真的好累啊。我背你啊。背你就不累了。哎。哎，这里挺好看的，你帮我拍张照吧。可以啊。那。这歌是什么意思啊？他的歌词，这歌词的意思是，纵然曾经爱过却落空，也比从未爱过更好。那落空也没关系吗？错过了你，就像你说的，一个人孤单一辈子，老了之后就去买一座小岛。你是个大笨蛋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